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5年的7月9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19篇73节到80节，约书亚记23章第1节到16节，路加福音第10章13节到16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最后之言。最后之言，我们通常会指的是遗言，如同摩西在这个申命记32章摩西的最后之言。今天的经文约书亚记23章也提到了约书亚最后的遗言。除了遗言之外，最后的提醒与警告也是最后之言。那意思就是说，不再有机会能够听到的了。约书亚记23章第1节到16节记载了约书亚对以色列人最后之言。经文的记载这样说道：上主使以色列人享受太平，不受四境仇敌骚扰，有一段很长的时间。这时约书亚已经很老了，他召集全体以色列人、长老、首领、审判官和官长来，对他们说：我现在已经很老了，上主你们的上帝为着你们的这些国家所做的一切，你们都看见了。上主你们的上帝一直为你们征战，我已经把所有已经征服和未征服的各国土地，从东边的约旦河到西边的地中海，都分配给你们各自知足做产业。上主你们的上帝会使他们逃避你们，你们推进的时候，他要把他们赶散。你们将照着上主你们的上帝的应许拥有他们的土地，所以你们要坚强，谨守跟摩西律法书上面所写一切的诫命，不偏左不偏右。你们不可跟遗留在你们中间的异族混杂，不可提起他们的神明，或奉那一些神明发誓，不可侍奉他们，或向他们叩拜。你们到现在一直忠于上主你们的上帝，你们要继续的对他忠心。你们推进的时候，上主已经把又强又大的民族赶走，到今天没有一个国家能够抵挡你们。你们当中的任何一个人都能够击退1000人，因为上主你们的上帝照着自己的应许为你们征战。你们要谨慎，要爱上帝你们的上帝。如果你们不忠于他，跟遗留在你们中间的异族混杂，跟他们通婚，你们推进的时候，上主你们的上帝一定不再把这些民族赶走。相反的，他们会像罗网、陷阱，像打在你们背上的鞭子，刺在你们眼里的刺，直到你们没有一个人存留在上主你们上帝所赐给你们这片美好的土地上。现在我死的时候到了，你们心里都清楚知道，上主你们的上帝已经把他应许给你们一切的福泽赐给了你们，他的应许全部实现，没有一样落空。但是正如他实现了所有应许给你们的福泽，他也会降各样的灾祸，直到他从他所赐给你们那美好土地上把你们除灭。如果你们不遵守上主你们上帝所命令你们的约，去侍奉膜拜别的神明，他会发烈怒惩罚你们。
使你们很快的从他所赐的这片美好土地上灭绝。这是遗言，也是最后的提醒，因为害怕以色列人已经在生活上离开了上帝的道路。耶稣基督对犹太人的提醒也如同是最后之言一样，因为他们并不是真心在追求上帝的道路。耶稣基督说，外邦人比他们还要热心追求上帝的恩典及赦罪之恩。路加福音10章13节到16节记载了耶稣基督的提醒。经文说到，哥拉汛啊，你要遭殃了；伯赛大，你要遭殃了。我在你们当中行过的神迹要是行在泰尔和西顿，那里的人早就坐在地上，披麻蒙灰，表示他们已经弃邪归正了。在审判的日子，泰尔和西顿所遭受的惩罚，比你们所受的还要轻了。至于你，加百农，你要把自己捧上天吗？你会摔进地狱去。耶稣又对他的门徒说，谁听从你们，就是听从我；拒绝你们，就是拒绝我；拒绝我，也就是拒绝差我来的那一位。耶稣基督差遣门徒的时候说，愿意听你们的，就是听他的话语；那不愿意听耶稣基督教导的，不跟上帝的诫命律法的，就无法得到赦免的救恩，因为就必须要面对自己的恶行的结果。诗篇119篇73节到80节，你创造我，保守我，求你赐给我理解力，能够学习你的法律。敬畏你的人一看见我就欢喜，因为我信赖你的话。上主啊，我知道你的审判公正，你责罚我，因为你信实。求你照着你对仆人的许诺，用你不变的爱安慰我。求你怜悯我，使我存活，因为我以你的法律为乐。愿那些诬告我的狂傲的人蒙羞，至于我，我要慎思你的训诲。愿那些敬畏你的人归向我，认识你法律的人顺从我。愿我一心一意遵守你的诫命，使我不至于失败蒙羞。求主保守台湾中南部遭受到风灾以及大雨的地区，让淹水的土地快快的恢复。求主保守我们的心，让我们愿意听从他的教导，成为忠心的仆人，能够得到救恩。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